米兔运动的战火啊，终于延烧到了中国海外民运界，也包括中国的人权律师圈。咱们今天啊，就来讲一讲这个话题。6月21号上午9点07分，中国著名的旅美人权律师滕彪发了一个推特，他为2016年5月初在印度的达兰萨拉召开会议期间骚扰一名自由亚洲的女记者辛宇的事情而道歉。事情的原委啊，是在2016年的4月底5月初啊，这个滕彪到达兰萨拉参加一个叫中国族群领袖会议，这个会议还挺有名的啊。它的组织者是公民运动，这公民运动的领导人呢叫杨建立啊，等一会儿咱们还会介绍啊。这个会议的参加者呢，包括欧洲议会的一些议员，美国呢人权事务委员会的一些委员，包括台湾的立法委员，有个叫陈学圣的也参加了啊。那么中国这方面参加的人，主要是一些海外长期从事民运的一些组织，也包括一些分裂组织了啊。那个人主要是一些长期活跃在海外的一些民运人士，滕彪呢就受邀参加这个会议啊。这个会议啊，在参加期间，达赖喇嘛还专门参加会议，跟他们一起进行了交流啊。而中国政府啊，对这个会议是非常恼火。你想想啊，海外分离势力啊，还有民运人士聚集在印度的达兰萨拉。达兰萨拉是什么地方？达兰萨拉是中国西藏流亡政府的首都啊，这不是反贼分裂分子聚集在一起搞这个联欢会吗？所以中国政府啊，就跟印度政府啊交涉。印度政府呢，当时就跟这个会议的组织者提出了几个要求，说会议期间不能搞新闻发布会，不能挂旗帜。同时呢，还有一些原本要参加这个会议的人呢，最后都没有拿到印度政府的签证。所以这个会议召开的时候啊，就曾经引起过国际媒体的广泛关注啊。据滕彪自己讲呢，他在会议结束之后啊，他想在当地继续参加另外一个活动啊，所以在当地就多住了2天。而参加这个会议的另外一个记者，就自由亚洲的记者叫辛宇，他也要在达兰萨拉再多停留1天。这个时候呢，这个滕彪就跟这个辛宇讲，就邀请他到自己的酒店去住。他说他可以帮辛宇开一间房。那辛宇拎着行李啊，到了滕彪所在的酒店的时候，就进了滕彪的房间。他就问滕彪，他说我的房间呢？滕彪说，哎呀，就这一间房。说完之后啊，就朝辛宇扑了过去，把辛宇压在了身下啊。辛宇就不干了，就赶紧大喊大叫挣扎啊。据他自己讲，他的这个声音啊，隔壁房间的人都能听到。这种情况下，滕彪才放手放他离开。当然，这个是辛宇的陈述啊。那滕彪对这个陈述他是不认可的，在这个他自己的道歉文章里头，他说他只尊重辛宇的感受，但是这个经历啊，他说他的记忆跟辛宇不一致啊。但是他没有讲他自己到底在当时做了什么。就如果他没有扑上去，没有限制辛宇离开，他做了什么呢？他没有讲。紧接着他只是道歉，说他错了，他犯了错误，而且他不需要这个朋友替他辩解，他就是错了。也有很多人在讲啊，这个滕彪当时之所以发这样的一个道歉声明啊，也是迫不得已。为什么呢？因为大家都知道，最近一段时期内啊，台湾呐风起云涌啊，各方面的这个米兔运动啊，而辛宇本人出生于台湾，正是在这个米兔运动过程中间，让他想起了2016年这件事情。他就跟滕彪沟通，他说7年前发生的事情你还记得吧？你一直说要给我一个交代，要公开发声明，你也没有发，现在总要了结了吧？滕彪呢就躲躲闪闪啊，始终说要给他发，实际上也没发。后来辛宇就把这段经历啊，就告诉给了旅美作家于杰，于杰就在网上公开发声明，准备声讨滕彪。在这种情况下，滕彪才发了这么一个声明。而且据知情人讲啊，原本双方是商量好啊，就是滕彪写好的这个道歉声明应该让辛宇看的，结果滕彪也没有让辛宇看啊，他就把这个道歉声明发出来了。这个道歉声明发出来之后啊，这个程义忠马上就发了这个转贴，他说滕彪啊，爷们儿发得好，道歉呢发乎于情，止乎于理呀。然后呢，这个是悬崖勒马啊，所以做得非常好，非常坦荡。但是辛宇这边呢就完全不认可啊。辛宇认为这个滕彪说那个行为是笨拙的求爱方式，他说滕彪此前根本没有表达过对他的喜爱之情，更重要的是，辛宇认为这就是性侵未遂。
所以两个人对这个问题的定性啊是完全的不同啊。一天之后啊，这个公民运动的杨建立啊，在网上也发了一个道歉声明。他为什么道歉呢？是因为辛宇啊，当时在滕彪对他进行骚扰之后啊，他曾经把这个事情啊告诉给了杨建立。结果杨建立呢，不但没有替他主持公道啊，相反还在指责辛宇给整个活动惹了麻烦，捅了娄子。而辛宇认为呢，这件事情实际上对他是双重伤害。那么杨建立呢，他在道歉声明里头也讲到了，说6年前、7年前，他对这件事情啊认识程度不够，所以认为辛宇给他捅了娄子，惹了麻烦，这是非常不应该的啊。滕彪事件的来龙去脉啊，大致就如此了。因为未来事件的发展我们也不清楚啊，而且我这里头也不能确定啊，当事人双方谁说的是真的，谁说的是假的啊。但总而言之有一点，就滕彪肯定是承认了他自己对辛宇啊有一些不太恰当的行动，否则他也不会发这种道歉声明嘛。而且啊，他自己说所谓的笨拙的求爱方式啊，我个人觉得呢，这个恐怕也不太好像是能够成立啊。因为滕彪实际上是有妻子和女儿的。更重要的是啊，那个陈述过程中你可以发现，他其实邀请辛宇啊到自己酒店的时候，他没有讲清楚只开了1间房，而实际上是采用了欺骗的手段啊。所以这件事情到底怎么界定啊？我们看未来的发展。但总而言之，我觉得滕彪的这个回复过程中间，确实啊，笨拙的求爱方式啊，现在已经成为了网上热议的，甚至好多人嘲笑的这么一个内容啊。但是更多人在想啊，杨建立当时，没有去直接让辛宇去报警，而是指责辛宇啊，在为整个事件惹了麻烦、捅了娄子这件事情啊，我觉得这实际上是更有意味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些人权律师啊，本身呢，其实都是长期从事着维护人权的工作。但是啊，当他们这个组织内部啊有女性的权利受到侵害的时候啊，他们不但没有维护这些女性的权利啊，相反呢，却认为这些女性啊为他们的所谓的人权事业抹了黑，这是多么讽刺的一件事情啊！如果这些人权律师们，你真的是在意每一个人的人权，那当这些女性的权利受到侵害的时候，你理应当去维护她们的权利啊，你不能只是维护共产党侵害的权利啊。那么当这些女性的权利得不到维护的时候，那你维护的人权到底是一个真正的普世价值的人权，还是你们小圈子利益的权利呢？这个其实我觉得对整个运动的影响和伤害才是最大的啊。说到这儿，我还在想说，这个前一段时期啊，王丹也在遇到一个类似的事情啊，就是今年的6月2号啊，在台湾有一个政治工作者啊，叫李元军，他在网上发了一个帖子。他说，在2014年的6月6号啊，王丹在美国法拉盛的酒店里啊，对他试图性侵，当然没有得逞啊。王丹呢，在6月3号那天就回应说没这事儿，都是假的啊。结果后来人家这个李元军呢，他在台湾还召开了新闻发布会，详细讲述了整个过程。我跟王丹在2014年的大概年初的那个时候，大概那个时候就先认识。那后续我们有几次的聚会里面，他就有提及到说，他接下来要前往美国，那愿不愿意让我请我一起去到纽约，然后我们有一个夏季的招待。那当时我才19岁，也是一个快20岁的年纪。我完全事前其实并不晓得，对我来说，他就是一个师长，他对我来说就是一个前辈。那我不会我会觉得那个时候对我来说，名人憧憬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因为有名人愿意带我去美国这件事情，这是一个很吸引人的邀约。然后呢，到了美国之后，王丹就给他在法拉盛的一个酒店开了房。据他自己讲，很快王丹的那个助理就不见了。那天晚上，他谢信助理先出门，他就是从后面用力的抱住我，接着开始强吻我。吻了之后呢，他就把我推到床上，然后继续强吻，甚至意图想要解开他自己身上的衣物。后来他在新闻发布会过程中间曾经说过这么一段话：我现在面对你，我现在面对王丹你，我就像是那个站在坦克车面前的人，我很害怕，因为我觉得如果我一个不小心，我有可能就会被你这台坦克打死。
你比我有太多的权势，你有太多的光环了，你的手甚至可以伸到政治或是学术圈里面对我进行打压，但是我只能告诉我自己，我不害怕。后来呢，王丹对此都矢口否认啊。这个李元军呢就决定在台湾的法院呢对王丹进行提告，也就是状告王丹呢性侵未遂。王丹在这个事情发布之后也连续发了几个帖子，我也都看了一开始的时候，他发的那个帖子就讲，他说：“你看6·4要到了吧？很多人别有用心就是想污蔑我作为一个6·4的代言人呗，是吧？”紧接着后来他发了几个帖子，就是说他回到台湾听候司法机构的这个审判。但王丹的这个回复我看了一下，我心里确实也觉得不是很舒服为什么呢？因为王丹把这件事情归结为6·4期间有人要搞他，那李元军在台湾是支持民进党的，你想想，民进党跟台湾跟那个王丹的关系一直很亲密那你想想民进党会搞他吗？不至于吧？你总不能说是这李元军是中共派来的吧？然后就在李元军爆料之后又有一个姓徐的人也爆料王丹当年在台湾KTV 的包房里用手伸到对方的衣服里头然后摸来摸去也说王丹实际上也经常干这种事情王丹后来虽然回复说希望通过司法部门的这个审判来解决这个问题，但是我发现有一点，就王丹在所有的回复过程中间从来都没有回应关于这些人说他性骚扰过程中间的细节是不是真的。比如说王丹为什么要邀请一个当年还是大学生的李元军去美国呢？他有什么理由要求这么一个大学生去美国？然后那李元军手上跟这个王丹这个助理之间的那聊天记录是真是假呀？就是关于这个事件中间所有的细节，王丹通通没有回应。不正常，对吧？那你至少还不如滕彪呢。滕彪虽然说我没有限制人家这个辛宇离开房间，我也没有扑上去，但是呢，人滕彪至少还认错了。但是王丹关于整个事件的东西通通没有回应，更没有道歉，也没有认错。接下来我来讲一讲我对滕彪事件也包括王丹事件的看法这个新闻发生之后我在昨天发了一个帖子，我说你如果要是评论这些人权律师，也包括海外民运人士的道歉声明也好，声明也好是不是合适我有一个标准，就是你把这些人的名字换成中共党员，比如说胡锡进，然后你再读一遍，你如果觉得道歉很诚恳，你能接受，那就基本上回答没问题。但是如果你要觉得不能接受，就说明可能有问题。我为什么要发这个帖子呢？我是想说实际上这是想剔除人们的情感因素去单纯的评价他们在MeToo运动中间的回复和道歉是否适当的问题。客观来讲这些人权律师也包括海外民运的领袖长期以来他们受中共的打击迫害，这是一个客观事实。比如说滕彪举家老小从中国逃到了东南亚，又从东南亚逃到了美国王丹呢，多年以来一直没有办法回到中国，而他们到了海外从事的这个工作本身呢，也一直受到中共的迫害，他们的经历本身也令人同情。所以当他们犯错误的时候，人很容易基于对他们的同情影响对他行为的判断。那如果你想剥离这层因素的话，你就必须把他们的这个言论换成一个你讨厌的人，然后你再看他们的行为是不是恰当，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其实我说这个还有一个更深的背景。我发现这个滕彪这个事情出来之后有很多人在网上支持他，包括王丹当时发了这个声明之后，也有很多人支持他。那这种支持真的是基于他们认为他们的这个回复真的合适吗？还是认为这就是一个圈子，他就是我们必须维护的人呢？我认为是后者。中国文化中间有这么一点非常不太好，就是这个圈子文化。很多人认为你是我的哥们儿，你做错事情了，我也要替你说话，我也要替你发言。大家都是民运圈子的，所以在这个过程中间必须官官相护。当然他们不是官了但他本身确确实实是在同一个利益共同体。这个利益共同体可不能出事儿所以谁要是挑战这个利益共同体我们都要维护，都要讨伐他。
如果中共我们就不用说了，那是敌人啊。那如果要是不识相的女性出来说话的话，我们也要维护自己的利益，把这个女性啊视之为惹麻烦的人，这就是圈子文化嘛。但是这种文化恶臭无比呀，最终导致的是啊，这些人表面是在争取人权事业，事实上最终他们在现实生活中，在自己生活圈子里头啊，遇到其他人，就是身边的人人权受到侵害的时候，他们会熟视无睹，甚至成为啊这个迫害者的帮凶。最近几天啊，随着这个MeToo运动的高涨啊，一些其他的人站出来声讨在他们生活中间遭受到性侵的过程，指向的也是中国啊长期以来啊从事人权运动的一些人。比如说有一个女的就讲，中国这个人权律师中间有一个叫王秋实，这个王秋实啊长期以来就代言那些政治迫害家属的官司嘛，但是这个王秋实啊极为恶劣，他经常是人家那些政治运动受害者啊被共产党抓起来了，他的家属找他去代理的时候，他要求人拍私处的照片发给他，然后呢还对很多家属啊进行骚扰，甚至直接性侵。现在有不少人站出来就直接指控他。你想想，这不是个讽刺吗？这王秋实一方面代言所谓的人权案子，但同时呢，又用自己的实际行为去侵害那些受害者的家属。还有一个叫朱瑞峰，这朱瑞峰当年也有点名啊，是公民记者。当年那个重庆的雷振凤事件就是他最早爆出来的。但是现在最近几天，网上也有人爆料，他就是朱瑞峰当时在广州的时候，也对另外一个女性进行了性侵害。那么种种这些事情啊，都是多年之后才爆出来。为什么？因为这些当事人一方面不敢讲，另外一方面这也是一个圈子文化，他们讲出来，这个圈子里的人本身也会对他们进行啊这种挞伐，不但没有人支持他们，还会有人说他们惹麻烦了、捅娄子了。有一个女孩啊，当时在爆料的这个文章最后有一段说的特别好，她说啊，我希望无论人权律师、公民记者、异议人士、意见领袖啊，在大家追求自由、捍卫人权的过程中，先从捍卫身边的每一个个体的人权开始。性暴力不是小事儿，不是感情纠纷，不是私德领域，不是吃瓜八卦，是每一个人的尊严。我不认为一个群体中间发生了性暴力事件就可以抹黑到一个整个群体。相反，如果一个群体对性暴力持包容态度，那才是对群体的抹黑呀。看到这段话的时候，我就在想啊，实际上很多长期从事人权运动的那些领袖们啊，他们的认知啊，还不如他们性侵害的这些普通的女性。看看这些女性的认识有多么深刻啊！所以啊，中国的人权运动如果要是不能跟这些所谓的性暴力说不，那么它不可能有前途。这是第一点。第二点，这89运动的领袖啊，在海外啊也活动了30多年了啊，包括像王丹这样的领袖，常年一直在从事着中国的民权运动、海外民主运动啊。但是当他们面对被自己性骚扰的指控的时候，他们的回应不合格。在美国有一个民主沙龙的这个青年组织，他们就发了2次声明，督促王丹呢尽早回应啊这个指控者的这个声明。结果发生了什么事情呢？这个民主沙龙原本要在纽约的6·4纪念馆在6月11号搞一个活动，王丹呢是这个6·4纪念馆的理事长，结果呢他就让这个馆长通知这些民主沙龙的年轻人说，场地不租给你们了，不让你们用了。这件事情我当时看完之后差点跌破眼镜了。为什么？你王丹啊，你搞这个6·4纪念馆啊，钱呢都不是你的，都是来自于公众的募款。那6·4纪念馆可不是你家的呀，是属于所有愿意纪念6·4人的。但是仅仅是因为别人的指控，然后人家这个民主沙龙的年轻人要求你进行回应的时候，你就不让人用了，这说明什么？这说明你不过是把6·4的运动啊，也包括6·4纪念馆，看作是维护你自我利益的一个工具而已。海外的民运为什么发展几十年啊，一直没有看到曙光啊，一直也没有什么进展呢？我个人觉得，就是这批6·4运动的领袖们始终啊没有把自己的观念跟得上世界历史的潮流。当年啊，他们呢实际上是时势造英雄，
但是呢，当他们出国之后啊，他们实际上的思想观念呢，并没有到了一个自由世界之后与时俱进。他们搞的那些基金财务也不公布，他们自己内部成天搞争权夺利，他们面对指控的时候啊，又顽固左右而言他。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中国的民主运动如果靠这样的人去领导，能有什么样的前途啊？在台湾掀起了一轮在政治圈的 MeToo 风潮，民进党的前党主席，同时也是现在的总统，台湾总统蔡英文，都出来为发生在民进党的性骚扰案件担责致歉。我希望大家能够理解这个事件发生的脉络。这些事件发生是一个社会自下而上的民主的进程，不是什么不怀好意的境外势力。而民进党作为一个执政党，能够直面错误、承担责任、公开道歉的执政党，这不就是我们这34年来梦寐以求的东西吗？这不就是89民运的民主精神的体现吗？没有哪一个组织或者是哪一个人永远完美、永远不犯错误的，但是我们都应该为自己做过的事情承担责任。我们年轻一代对这几年的 MeToo 案例，尤其是中国的记忆犹新。我们明白我们的敌人除了集权，除了共产党，还有父权。我们明白我们的政治，我们的抗争也不仅仅在共产党，也在我们的身边。作为一个男性，我自己是一个顺性别直男，我希望和我一样的每一个男性都能认识到，我们在作为集权的受害者这一个集体的一员的同时，我们也是父权的加害者这一个集体的一员。对我们曾经犯下的错误与伤害的反省和检讨，是和将来如果有哪一天幸运我们能够见到的中国民主化的时候，我们所要做的转型正义是一样的。直面自己的过去，直面自己所造成的伤害，就是属于我们每一个人的转型正义。如果我们能够拿起当年面对坦克枪炮的勇气的1/1000，去面对自己，面对问题本身，才是走向和解与团结的第一步。谢谢大家，我们希望王丹能够站出来直面对他的性骚扰指控。谢谢大家。我正是通过民主沙龙这些年轻人，我才看到了真正属于中国民主运动的希望。而那个时代的人呢，他们真的不配继续领导这个运动了。这是第2点。第3点，我觉得台湾这个社会啊，真的是华人之光啊。因为整个这一次风起云涌的MeToo运动啊，最早就是从台湾发起的。而台湾呢，社会中你可以看到啊，那些很多政治名人，包括社会的公众人物啊，在这次MeToo运动过程中纷纷落马。比如说我过去我经常看的有一个节目叫朱学恒啊，他也是一个 YouTube 上的网红，被人爆料这次说他当年曾经强吻过一个这个女性。爆料之后呢，这朱学恒立刻就宣布无限期的停止 YouTube 的更新了，包括呢陈柏惟是吧，然后呢就停止竞选了。好多啊，政治参与人物面对这样的指控，首先鞠躬道歉，退出政治竞选；公众人物退出政治活动。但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两岸3地啊，哪一个区域里跟台湾社会比较起来，它比台湾做得更好呢？包括这些海外民运人权律师，他们有哪些人表现得比他们更好呢？真的不如啊！如果没有台湾社会啊引导这样一次MeToo运动啊，那么这个人权律师圈子里头这些肮脏事儿，海外民运这个圈子里头这些破烂事儿，可能还会永远尘封在里面，没有人关注，或者说即便你爆料出来，也没有人关心。所以啊，最后我真心希望啊，台湾呐能够一直保持着整个华人社会之光的这么一个希望。这不仅仅是台湾社会的希望啊，也是我们整个华人社会未来的希望。这个希望弥足珍贵呀。好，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
拿起当年面对坦克、枪炮的勇气的1/1000，去面对自己，面对问题本身，才是走向和解与团结的第一步。我们希望王丹能够站出来直面对他的性骚扰指控。谢谢大家。